我最不怕的就是孩子咳嗽。我作为一个儿科大夫就是干这个的。你有没有想过咳嗽这么不舒服，为什么身体要让你咳嗽呢？这是因为咳嗽是身体在保护你。当呼吸道感染之后呢，身体的免疫细胞呢就会出动，跟外来的细菌、病毒呢对战，呼吸道局部就会产生炎症，就会分泌粘液来清理呼吸道。咳嗽的作用就是将呼吸道中的异物、细菌病毒等夹杂在痰里面，通过咳嗽呢排出到体外，可以保护肺部免受炎症物质的侵袭。不过很多时候呢，因为呼吸道的炎症让痰液变得很浓稠，无法排出体外，可能就会出现肺部张的情况，影响呼吸道的顺畅。那如何快速的排痰？可以试试这3招。第一，补充液体，少量多次的给孩子喝一些温开水，有利于痰液的稀释。第二呢，在医生的指导下用一些化学药物，比如郁美颗粒，它是复方制剂的药物，既能够镇咳，也能够祛痰，并且不含有可待因等成瘾的成分，儿童使用起来更加安全。普通或者流行性感冒引起的像呼吸道感染支气管炎等等引起的咳嗽、咳痰都可以使用。如果孩子晚上反复的咳嗽，就有可能是因为痰卡在气道里面反复的刺激导致的咳嗽，这个时候用也是比较对症的。第三，做雾化，主要是生理盐水的雾化，每次20分钟，每天2到3次，这样可以湿化气道，让痰液的稀释，更有利于痰的排出。